朋友第一个就是鼻腔的鼻肉，再来就是鼻咽腔的那个腺样体，对，再来就是那个扁桃腺在两侧，这两侧，所以这是这3个，小孩子是这个，那大人呢，因为已经腺样体大多数都退化了，所以呢比较大的问题是他的鼻肉跟这个可能残存的扁桃腺。那大人还有个问题是这个软腭，对，悬雍垂就在对悬雍垂就是那个。垂下小舌头，这个小舌头，这个小舌头如果过长或者过大，软腭过大的话，当你躺下来的时候，它是往后盖，对，往后盖的时候，这时候空间是最小的，所以这时候呼吸是打呼最大的，所以为什么说就被塞一个东西上去？为什么说侧睡比较好？因为这时候软腭因为重力的关系，它没有整个往后，它没有往后挡住，对，如果趴的话，这不是往前？那我们人一定要有那个软腭吗？你们还想把软腭割掉？这是一个麻烦的话，我为什么不根除它呢？可以真的吗？可以吗？真的吗？真的？等一下，那个软腭有没有功用？那个软腭有功用是在于说，比如说要吹乐器的人他必须维持。我女儿吹长笛，她就不能弄，可能就不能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那个压力才能维持得久，发声的地方，它必须吹一口气，它必须维持住。那软腭如果修掉的话，它维持的气没有办法那么久。那这样我不行，这样我讲话骂人就你的软腭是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对，就这个地方那个小腭嘛。对，再来最后一个地方，主要就是舌头。大舌头人容易打呼。你是说大舌头？你是说大舌头是讲话大舌头的人吗？不是，是舌头大的人，胖的人。那我舌头很胖的人，他当你往后躺的时候，舌头就往后掉。往后掉的时候，是不是空间也变窄？对，所以这时候也会打。舌头可以睡觉的时候把舌头趴睡啊，舌头减肥就好了。舌头没办法减肥，那天生的吧？对，跟体重有关系。所以减肥舌头也会瘦吗？真的，所以胖了之后真的会变大吗？减肥舌头也会瘦，连这个脖子大嘛，它也会往后压。所以舌头大，连舌头也会变胖，脂肪是不是？它主要是这个我们下巴这些脂肪往后压。所以像那个脖子比较短或是宽的肥厚的那种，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发生率就比较高。真的，我突然想到就是这样，不是在那个非洲还哪里，不是有些人会把那个长颈族脖子拉得很长，那比较不会打呼吗？是这样吗？所以甚至国外目前有最新研究是把舌头呢刺激舌头的神经，让舌头睡觉的时候不会往后塌，来减少睡眠中止症。有这样，就在美国是这样子的方法，但是没有人在割舌头的吧？有，怎么割啊？就是把舌头减量。瘦身那个不是是不是做坏事下地狱才会做的？通常癌症会割啦。对啊，口腔癌才会割舌头啊。对，但是的确，我们有时候为了让呼吸道畅通，因为你现在舌头大往后压嘛，那我们如果在中间做个隧道。是不是就通了？那这样对讲话会有影响吗？不太有影响。真的吗？对，不然很多老公会叫老婆。味觉有一点影响。可是味觉，可是方法那么多，有人会选择去割舌头，很难吧？有时候是为爱，逼不得已吗？为爱没办法。为老婆而割舌头，我是老公很想割老婆舌头啦。还有呼吸中止，所以其实目前啦。全世界 GoStent 就是标准治疗，我们都会先请病人先戴阳压呼吸器，因为它是最符合生理的，就是比起你割舌头、割这个，对，割扁桃，你戴一个罩子应该好多。可是我现在回去跟我爸说，爸，你不要戴那个氧气，我带你去割舌头，你觉得他会跟我去吗？他觉得你要跟我带，我带着，不止割舌头而已哦。还有软腭的地方也要处理哦，还有鼻腔也要处理啊，它是整个呼吸道的，是啊，所以这个叫多层次的手术。好麻烦哦，听起来。对，但是它的效果怎么样？它效果大概80%。8成效果很好。对呀，那效果很好啊。那你有没有一些案例跟我们分享？就是什么样的情况，他做了什么样的一个治疗？通常是这样子的，我们分3大族群。第一大族群是小朋友。小朋友呢，因为我们怎样呢？因为其实小朋友最容易处理。
因为小朋友扁桃腺已经没有用了，因为小朋友的阻塞主要是阻塞型的，扁桃腺割除很简单嘛，腺样体割除很简单，那鼻子呢，鼻肉稍微瘦身一下，它整个呢呼吸道就会通了，所以其实就这个族群来讲最容易解决。那有没有建议，可能比如说在几岁以前的？通常我们会建议啦，最好是5岁啦，5岁以后，扁桃腺5岁以后，对。但是有些情况是，如果他的呼吸中止真的很严重，我们就排除这个了，你就2岁多就得割了，因为这时候他连呼吸都没办法，那没话讲，那就是割掉。这第一个族群是，第二个族群是刚结婚的族群，刚结婚，对。就是要结婚，为了感情，会降低台湾的离婚率的。对，就是太太，就是可能之前有先大家一起睡在一起过嘛，那已经为了结婚了，就说除非你去把舌头割掉，你去把扁桃腺割掉，我不娶你。这个时候因为年轻，这个族群呼吸中止的成分比较少，它的主要是为了打呼。这时候打呼就大部分不用处理舌头。打呼主要就是如果他没有呼吸中止的问题，对，就是这一块的问题。那好，这个就好处理多了。这个手术会很简单，不会，大概点扁桃腺加上软腭，大概1个小时就解决了。这么快啊？对。那会有外伤吗？都是嘴巴里面没伤口，外面都帅帅美美的，所以是没差。那修复期要多久？修复期的话，哈，大概完全要正常饮食的话，大概要2周。那这2周他吃什么？那2周就减肥餐。人的流质的，然后就类似说我得了肠病毒，对，我整个里面都是泡泡，都是洞，我也是吃流质的，对，软质流质，布丁啊，冰淇淋啊，蒸蛋啊，冰牛奶，这时候他也不太想吃啦，说实在的，所以这时候有减肥，通常减到5公斤，大家是已经看大家人很重要。这个族群大概是以打呼为主，但他没有呼吸中止症的问题。不然就是说同才出游的时候，比如说或者是在当兵的时候，他又会先处理。是。这时候是以打呼为主。他怕被打，因为他打呼的同袍都没办法睡觉了，怕被看破。是哈。在第3个族群才是讲到比较老了，年纪大了，为了健康，这时候就是以呼吸中止为主。那怎么办？那这个呼吸中止为主的话，我们来会做个刚刚有讲过睡眠生理检查，对，那要睡1个晚上，好，然后我们来判定它。一般来讲，我们是每小时5次以下，我们算是正常。是，所以大家如果有1-2次，可是5次以下，他还是在打呼啊。对。可是我就说了，打呼不影响健康，呼吸中止5次每小时也不影响健康。打呼是吵别人，对自己健康不会影响，所以打呼治疗是为别人。他健康呢是为自己。所以如果是5次到15次叫轻度呼吸中止，15次到30次叫做中度。如果15次到30次1个小时发生，他也太忙了吧？对，可是30次以上才是最影响健康的。30次以上，有人70-80次都有。所以我看他这样1个晚上也没睡好啊，是没有错，所以他根本就没有睡深层嘛。开完刀的病人，他会跟你说，精神变好。对啊，他会觉得精神变好，差很多呢，又有氧气了。所以打呼跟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它其实是2件事情来谈的。通常有打呼的人，不一定有睡眠中止，但是睡眠中止的人一定会打呼，一定会打呼。OK， 那我们要去哪一科看？就耳鼻喉科看吗？一般来讲因为你知道打呼是呼吸道嘛，对，所以你要检查解剖构造，所以一定是先挂耳鼻喉科。先挂耳鼻喉科，对，先挂耳鼻喉科。那会做什么检查呢？睡眠生理检查。那睡眠生理检查是说实在是很多科都可以排的检查了，因为它不见得。比如说睡不好的人去看精神科，那他可能会精神科医师可能会觉得是不是有呼吸中止的问题，他会排检查。对，那胸腔科也一样的道理。OK， 但是如果你要检查是不是上呼道狭窄，是看耳鼻喉。我觉得耳鼻喉是最快的吧，对，马上看就知道。好，那如果他没有睡眠呼吸中止问题，可他一直有打呼的问题，如果都没有去处理他的话，会不会年纪越大他就睡眠呼吸中止了？5岁以上他有这些症状的话，呼吸中止或者是打呼、睡觉不安稳的情况呢，我们都是可以做这种手术的。切掉之后呢，它赚的体积就赚的够多，因为它下面是一个骨头，它皮会长，骨头不会长，你就赚到空间。所以你只要说切割之后，永远不会再鼻塞。是啊，是的，鼻塞最容易解决。